第二所获得舞台优异表现奖的是崇文华小。接着是第一所获得最佳舞台表现奖的，他也是得分最高的。我们先请我们的雅马哈公司代表 Miss Shelly 一起上台来，为我们颁发他的公司所报效的一支长笛 flute。所以接着领奖的，就是得分最高的。也就是说在最佳舞台表现奖之中得分最高的，就是文良港中华小学。请文良港中华小学再多派一位代表到台上来领奖。谢谢。那么请董事长留步。那么我们先请我们的杯主，也就是 1333 羊城开荣的代表辜明副董事长到台上来。我们也请本校的荣誉董事长王世发校长、我们的李都学、周碧琴女士以及王发副董事长一起到台上来。我们也请我们的五位评委一起上台来。接着我们将揭晓全场最佳表现奖。全场最佳表现奖将获得一个常年杯、一个本年度的奖杯，以及由雅马哈公司报销的一支 clarinet。 好，我们请辜明副董事长为我们颁奖。荣获2011年度的最佳表现奖是好，我们也请我们的雅马哈公司代表 Miss Shelly 一起到台上来颁发这个奖项。
请这崇文华小的同学做好准备，待会我们再一次上台的演出。同学们拍了照之后，你们准备就绪，准备为我们的全场嘉宾们来一次最后的一次演奏。同学们，崇文华小的同学，你们待会马上去拿你们的乐器，然后回到我们的舞台。那请大家耐心的等候，他们领取了乐器之后，就再次到台上来为我们再次做最后的演奏。掌声欢迎崇文华小管乐团。